今天的天气太棒了，躺在这里我都不想动。帐篷和睡袋都晒好了，开始收拾行李。昨天就露营在四周群山围绕的峡谷之中，整晚听着河水流淌的声音，睡得极好极好。到河边洗把脸。这个河水好凉啊！哎，这个河水看着挺清澈的，但是本地人告诉我这个水不能吃。刚刚洗了把脸，凉凉的，好舒服。垃圾带上，出发。闹闹，闹闹，你准备下来走吧。前面上国道的话，要上一个大坡，推不上去。从我身后的瓦斯沟村出来，前面的10多公里全部都是上坡。今天早上我还没有吃饭，有一桶泡面，但是我没有煮。最近吃泡面吃的有点频繁了，想起来那个味道，有点犯恶心。看看前面有没有吃饭的地方，必须得吃饱了，不然没有力气推呀。是什么？炒菜？有盖饭吗？啊？盖饭有吗？盖饭啊？要什么盖饭？回个尖椒炒肉。青椒炒肉嘛。啊，多少钱？25。25。啊，炒菜。炒菜35，应该。炒菜35。行，那给我来个盖饭吧。盖饭。啊。他在小推车上一直盯着我，早上给他吃了点狗粮，他就盯着我看我吃什么好东西呢。尖椒炒肉盖饭。刚刚吃饭忘记把垃圾丢掉了，先带着吧。前面遇到垃圾桶再扔。听当地人给我讲，我从康定之后往折多山走，那个坡要比现在的坡还陡。我就在网上提前买了一副像自行车一样的轮子，准备到了康定之后把我前面的轮子换了。换掉之后，可能推坡就轻松一些了。今天就是穿梭在峡谷中，一路上坡。回头看看身后的坡，非常陡。路边的石墩上写着：“哈哈，这也太累了。康定没有情歌，只有坡。”呵呵。这里的河水好浑浊，和我洗完衣服的水颜色一样。这应该是那河里的水。不然不能一直开着。好热，在这里洗把脸，休息一下。来，闹闹，喝点水吧。又走到了一个村子，这边上也是种的枇杷，
每年4到5月份就成熟了。这片河谷好像塌陷了，河道上有工人正在修补河床，把推车停边上，到里面吃点东西。这是刚刚路过自驾游的，给的我曲奇饼干。正好肚子饿了。第一次吃黄油味的，挺好吃。看这几座山离得这么近，近处的郁郁葱葱，远处的却白雪皑。闹闹好像又走累了，嘿嘿，今天让他走了有3公里多。终于可以把垃圾扔掉了。哦，天黑的好快呀！现在又走进了一个村子。今天差不多就在这个地方找合适的露营地方吧。不往前走了，走到了一处养老院。这个里边已经废弃了。我刚刚在里面大概逛了一圈，我准备今天晚上就在这里露营了。这就是我今天晚上找的露营地，一会儿搭好帐篷给大家看一下。今天露营的地方挨着国道，也挺近的。明天从这个门就可以出去，给大家看一下周围的建筑。这像是一个厂房，可是外面明明写着是康养中心，类似养老院。不是旁边停了一辆大车的话，我这里感觉会更阴森一些。整个就像一个厂区一样，我就在这片空地搭的帐篷，还是比较安静的。旁边就是大山，现在不刮风了还好，刚来的时候搭帐篷刮着点风，这树枝就会发出沙沙沙的声音。太冷了，赶快进帐篷里。烧点水，今天晚上还是吃泡面。打火机打不着了，幸好还有一个火。终究还是没有逃过泡面呀。周围没有吃饭的地方，然后也买不到菜，以后得长记性。等我再从康定市出发的时候，我就多买点菜。闹闹都累得睡着了，我也赶快吃，吃了好睡觉。我吃完泡面，晚上给闹闹弄的点狗粮吃了。今天晚上得盖厚睡袋，因为感觉特别的冷。哎呀，爬了一天的坡，好累。睡觉了，朋友们，明天见。